上桌，我真想崩了。看，我爸上桌了，你反应真大，干啥的呀？我爹的明明是玉，你给我上个王八。他小名叫王八，大名叫袁玉，他是不是玉？你小子说的很有道理呀、啊。所以说，这鳖头一招，那是吉星高照呀，得喝。说的好，买下。好，上有天，下有地，王八倒是好福气。他托的可是最熟的福呀。嗯，不打，买下。好嘞，好酒量，卖。虽说这鳖头一抬，富贵常来；鳖头一摆，情深似海。别在盘中放美酒，我三个。嗯，气氛到这了，买下。好嘞。漂亮，慢。虽说黄河流水多连波，左边喝完右边喝，三杯下肚四杯来，彰显你的智慧。喝起来，就冲我的智慧，大。好，慢。虽说这别眼放光，满院春光，别眼亮不亮，就看嘴唇喝的怎么样。壮子，必须让他亮，没事。妈，手中留笔，把酒比作帆，把杯比作船，喝了这杯酒，时顺家顺，心情顺，一顺到底，为了我的顺。喝，好，慢。虽说这鳖头一拽，全都是岸呀，一切都在不言中。最初喝了这杯，中不中？中。慢，鳖头放下，吃裙底儿。放的好，放的妙，这头尾相连，好事连连，头尾碰杯，好事成堆，好，好酒量，漂亮。虽说别个一掀家里金银成山，大富大贵再住嘴舒活，999岁，高，好嘞。这斗地主得有斗地主的样子。好学子，你整天除了吃你还会干啥？连个大门你都弄不开。我干啥吃的？出个门连一锅屎都不打，俺怎么干啥？你别说看我了。开呀，开呀，开，开。看你那熊鬼，你来说我来，你锁住，感觉不对，稍等一下。先生，你这干啥？多不少，刚刚好。虽说行，嗯，好事多，总得装装今天水库下围。好嘞，下围挑个水，回来了，再弄一票。确行三件套，台子不能少。下围端河的冰冰，稍等。一会儿让锅也刷刷，葱姜爆香，再给我下汤，辣椒麻椒干辣椒少里头，两坨火锅粒，豆瓣酱蚝油，大料爆出香味儿，下围煸炒一下，感情修补液。盐鸡丁变当调味儿，店里边的王八不打火头都不上。走，斗地主，哎呀，来了，泡一会儿。这斗地主得有斗地主的样子。不
要不要？压不起，省一张了哟。啥闲着省一张了？明白，王炸炸弹三叠，要不起三叠闲着，我不想要。你不要，五叠，我走了。空调断绳，吃饭先喝茶吧，中午的喝，不喝的粥。吃虾尾前先洗一下更有感觉，只要吃一碗感觉更浓嘞。来来，张开嘴，我给你倒进去，这样更快。咋来不倒啊？呀，我的厉害！先吃，吃这虾尾符合我的口味，又麻又辣，略带甜味。我喜欢，就是有点扎嘴，扎嘴都对了。尝尝虾尾拌面，有虾尾还吃拌面，真是新酒。这啥意思不知道？那不是摔，能不能喝口茶？我赶紧坐下吃吧，快点入席吧。现在就认了吧，那可不敢呀！你马上回来的，快表死你！冤枉时间终于迟到，我的宝贝儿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儿吃我鸵鸟腿。咋样的？铁板烧鸵鸟腿。小子，心疼不？烧火去！第一步剥皮，叫屁股剥好点，我溜达做包。我溜达大的太厉害，我。骨肉分离。切成大块，做个保护膜。干啥呢？是给你的家伙，破坏肌肉纹理，方便入味。我小子今天做饭怪细致的。我是一个厨子，我也有职业。放手！别人打锤！去腥三件套，太子不能少。一丢丢耶！黄油润锅，鸟派下锅，小子，七分熟，三分熟，这咋吃呀？煎至八面金黄。那一条腿是谁的呀？他老爷的，走吃肉去，松口，吃肉去。伙计们，这鸵鸟肉吃着可是香喷喷的。你看人家一口还真，那当然。看这纹理，一丝一丝的，香喷喷的。嗯，香啊！来，我翻倍儿，咋样？香得很。伙计们，这鸵鸟肉好吃，还得是人家养的。啥肉都一样，啥肉都不能吃。嫂子，你来都来了，你还领着外人来？你不装这三哥？小芳，走走走，哥，你害怕一点是吧？真的。这是啥？他们又来了。这是隔壁老王，听说你今天要来，连夜买了一条鳄鱼，让你尝尝鲜。
为啥总是老王？因为我姓王。小伙子，团实在真实，这是一条人工养殖的鳄鱼，身长1.45米，满口锋利牙齿，俗称活化石。今天就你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天做个烤鳄鱼，伙计们点个赞，上我来家看嫂子。不想看。爸爸的妈妈。鳄鱼断尾。白花刀。开始腌制。老王婆种的蔬菜缸里头。去腥夹子不能少，生抽耗油，李寡妇送的腌肉粒缸里头，全身丝帕染麻染麻麻麻酱啊！我的妈！耶，真好看！呸！上房，婆儿，来来来。这次我拍的帅点啊，就五块，就你那龙虾水平，五块都装。哎呦，好鞋嘞！上路烧烤，刷点菜籽油。走吧，兄弟，你还没吃呢，走吧。放吃了鱼再走。去小芳撒上孜然辣椒面。现在这啥时候熟呀？你头发白了都熟了。白了呀，给好吃贼。再烤5分钟。芳吃饭啊，真香呀。哦，芳吃个大肠盆儿。行，哦，嗯，方肉嫩皮筋的，多吃点。哥给，对吧？好吃。嗯嗯，房吃好了吗？吃好了，吃好你也不走。走小房，这有啥珍贵的？房回家自己吃啊。走吧，吃好了喝汤。不要脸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天应好吃的要求给他做一道养生的菜。不养生可不吃，不是，来给一个特写。看这牛腰子光滑如玉，带劲不带劲？现在你用心呐，非常的难。现在这是啥？草原的味道。今天用它来做，我不吃，我拐回来。现在今儿放我一马吧，我今儿放你马，明天放你马，我是弼马温，回去烧火去。哎呀妈，好几个后边的。牛粪、牛鞭、大肠，伙计们，大壮今天用这些东西做个菜，看能不能让好吃的吃得劲。给对，大肠、牛鞭，简单清晰。好吃嘴，烧火。去腥蒜泥少，菜子不能少。你喝这么多水干啥的呀？好吃嘴。你一会儿这吃饱了喝饱了，大壮做的扁扁肠你还吃不吃？啥是扁扁肠啊？一会儿你都这好吃不好呀？中间剪开，撕去腥味。伙计们，处理好的牛鞭塞到大肠里做个扁扁肠。牛腰子搞定。看你小子做的是啥菜。我做的是啥菜啊？老好的大料水缸里头，糖色缸里头，感情修复液，为自己代言。小伙两个半小时，别喝了，牛粪晒着吃。
你给我说说，你又问到底干啥事了？一会儿你给我知道了。快，你给大壮说说，咱又问，真是没法吃。放心吧，不是叫你吃的，马上都该用了。你可别骗我呀！扁面上出锅，木炭打底，上草原的味道。啊，出味了，出味了，高里头。大草原的味道。上路，蓝蓝的天空。哎呦，清清的湖水。李大哥，那鸭子多下了，难闻死了。今儿烤的扁扁长，吃啥烤的这么难闻？俺先是用牛粪烤的，这么难闻，尿。尿了俺俩吃啥呀？不要脸，打得好。不亏你真是牛粪烤。扁扁长烤的色色金黄，丝丝冒油，秘密做的。给我捂的，不喝这口。吃，你先吃。伙计们先吃第一口，自己做饭，自己先吃。啥味儿呀，先吃，吃着有点脆。肥肠吃着一点都不油腻，外焦里脆，再尝个牛腰子，牛腰子吃着没啥味，但外边大肠吃着好吃。虽然说用牛粪烤的，但是吃不出来任何一点牛粪的味道，跟正常烧烤味是一模一样。快坐这吃。我不吃。咋了？大家好，我是二十岁，今天杀年猪。贤侄，走，好吃嘴，我都马上前头皮革干啥的呀？啥时候？该过年了，阎罗猪，现在你到那儿好月月多过年的呀？只要我开心，天天都过年。开干活，开始过年，走。你说我这辈子可不亏了，临死还供活好白菜，吃饱上路，供吧。老哥哥，站住，按着，老腿，哎，亲说，贤侄祝你再活一天年，天天过年，又活一百年不装，放你一天年不活，活一百年，我站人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天酱油腌一头猪，开嘴。拉上一刀，后背发凉啊！有没有拉住你去排骨？呀呀，还刀工不错呀！啊，必须的。前肘子、扇子骨，搞定。五花肉切成条状。妈呀，看这兔猪肉五层五花，一二三四五，别管了，拿过来吧，都这是假的。你笑啥的笑呀，一天那都是真的。三庄太子消毒杀菌，一丢丢盐，肉搓均匀，你弄吧，头伸那个蘸蒜汁的，烧你的火吧。做个腌料，生抽四瓶，老抽一瓶，一品咸一瓶，绍兴花雕缸里头多，铁面酱两瓶下去，花椒麻椒熟盐熟籽熟果熟蜜缸里头，老姜老冰糖缸里头，控干多余水分，一层五花，一层料汁儿，料汁儿没过猪肉，上锁密封腌制两天两夜。你嘛意思呀？怕我吃？你啥意思呀？这叫锁住香味儿。
腌了两天两夜才是风干凉晒，这颜色太漂亮了。花完了先生，虽说再风干凉晒15天，啥呀？还得15天？你我饿死！虽说一会儿我给你做一碗手工面皮，我花几千块钱得要吃碗面皮，外加2个荷包蛋，这还差不多。不用讲了，多吃点。先这你再不吃，还有俩猪后腿的，一会儿我做个红烧肘子。你都不是我好东西，走走回家去，跟我回家。不是想吃上嘴肉，把你的心放到你的胃里，我大壮都是饿死，我也不吃你的肉。跟我回家。现这是啥呀？82年的，是不是垃圾呀？对头，炒菜。现这真赚呀！这一瓶18万，你刚才喝了1.5，刷卡现金还是去烧火？烧火，肉放这儿。烧吧，简单清晰，开始分割。精巴亮。三斤菜子不能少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天给好吃的做一道醋焖牛蹄牛尾，去好腥的牛蹄牛尾捞出来。老子活的不住了，你还去好腥吗？简单去腥吗？再给老子去了什么也行。大火对开。好吃在葡萄汁喝出啥味儿呀？滚！打去副本。整天出了个老爸来，就是把块菜籽油肉肉下锅煸炒一下，数一数人数字数锅数条数根数的高丽汤，豆瓣酱花楼酱猪肉酱，菜子去腥，用不用精麻菜子糊弄活性呗。来给我做的，咕噜咕噜，别搓高里头，倒入精巴料上，生抽、老抽、味精、鸡精、胡椒粉调个味儿。要想做菜味道好，辣椒和盐使劲搞，谁也受不了。那是你的事。葱姜，大火甩起来。伙计们，牛蹄马上出锅，给大壮点个赞，来家吃牛蹄，可点啥子？点那是我牛蹄，我说呀，我甩开手指，你让我等，来点小香葱，中午的喝，你咋不喝呀？我喝不起，我刚才上去给你看那一桌子，那都是误会，误会个锤子，今儿让做中了。大帅那不中吃，大帅那不中。快点！大帅啥味儿啊？真是废了，满嘴跑火车，让我要慢慢吃。我一十八万。小帅，今儿给你敬上一壶。老子站住！就上你咋来的呀？我也来的，他叫你来你都来。我就听俺嘴说的，人家就生是来给你学素菜的。那学素菜一进门啊，大壮哥都是这。不是呀、啊、哥，只要我一进门你都快点逃，我把你看眼瞧我都情不自禁，我都控制不住。人家就生不是来白给你学的。哥，今个你教我做菜，我教你唱歌，
这还差不多嘞。走，那还等啥呀？等我这不是走着嘞。秋生，今天教你做个拉炉羊头，第一步清洗很关键，鼻子、眼睛、耳朵、嘴巴得清洗干净。哦。最叔，秋生，不是人最叔说你，这毛病以后得改改。事情都到这儿了，你配合一下。我意思，以后真不能做。第二步，凉水下锅。那你咋不下来？下锅得要人配合的呀。下锅了呀！凉水下锅，去腥三件套，台子不能少。接一瓢九十八号菜籽油，葱姜搞里头，吓不死你跑啥的跑。下一步挑大点，这都啥呀？树叶、树枝、树果、树条、树根、树疙瘩、树山楂。一点不听懂。听不懂就对了。爆香，豆瓣酱、蚝油。哎呦娘，这香味瞬间上来了，那是必须的。酒厂还是那活着，没啥技术含量。坐住吧，你弄。我弄就我去。酒厂，大叔，倒出井八凉水。水滚下羊头，连盐都不放，那中吃不中呀？好的，长跑的。酒商，倒入99颗盐，多一颗老咸，少一颗没味。你吃的不成，你尝了尝。不信你管来。酒商，嗯，菜也教了你了，你该教这小子唱歌了。没人配合，我是不学。嗯嗯吃羊头，壮哥，你刚才唱歌唱的不赖，除了难听，全是感情啊！那是你教的好呀！你才放手！酒厂，这羊头吃过吗？没有，这可是好东西呀、啊！壮哥，这真的好吃。嗯，黑永宁，今晚我是做的不来啊，你可做啥的？我还来。你拉倒吧，这是咋整的？我还来。咋样，大哥们？兄弟们，今天来了五位粉丝大哥，挑战大壮做的羊蹄儿，5个人50个羊蹄儿，恁这个团伙能不能拿下？啥团伙呀、啊？俺们叫团队，都差不多是这个意思。兄弟们，今天必须拿下！必须！我是裁判，一切命令听指挥。开队、这几位大哥要求加码加拉，这一关我未走，看能不能安排明白。老子嘴，肉皮皮。我小表姐，你喊我来，快说。老师都说这可是粉丝吃的，这得给肯定呀。现在这么多人能不能不看我老师嘴？不能。再喊我是狗。老肉听戏。大哥们要求吃虎皮的必须起锅上溜。不是大哥们都吃的，你还想吃嘞？凉水浸泡。倒入五香大粒儿，大哥们能吃辣椒，再来点辣椒。大哥们说了，今天这羊蹄得有落沫，必须安排上。你净戳点窟窿，咋吃呀？出锅。
啥？大哥们吃之前讲一下规则，10分钟之内吃不完可以带走，留下成本钱。那要是吃完了咋弄？吃完有神秘礼物啊！贼叔，明叔，兄弟们，呀哥，小插曲，肥羊吃羊皮儿吧？对的。我坐在山路秀，那有什么不同？不都一样朦胧？停了，不快停着，时间难看，能吃一分钟。还停下来，最后犟嘴再加30秒。哎，吃！大哥们，味道怎么样？吃一点味儿。大哥吃的满头汗呀！大哥们，时间已经过去3分钟了，加油！你们，我这身为大厅，弄。我很看好你，你吃的是最多。我是卓哥，吃的是最香的。你说我吃的最香的一个，我只是看看。哎呦，爽！准备兑奖吧。牛逼 class， 大哥们。啥奖？好吃的香味，一人一个。啊！跑！顶你了！最叔，可不可？最叔，可不可？大哥们，今天吃的开心不开心？开心！带劲不带劲？带劲！兄弟们，明天想看讨点什么？评论区留言。乡亲们，跟着我的节奏扬起来！妹妹我坐船头，哥哥我岸上走。你大了个蛋呀，你算啥东西？咋了呀？糟蹋！狼逼狼嘴，赶紧滚！小子，这才是你需要干的活。腿儿来，食材展示。我不想拍了。这是一条人工养殖的金枪鱼，身长和小短腿一样。坐住！体重120斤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。今天好吃队带来一条金枪鱼，今天做个沙拉金枪鱼，看能不能吃得进。老子要吃刺身。什么？砍掉玉器，开始分割。伙计们，这金枪鱼吃着好吃，就是受这种脾气呢。滚！谁家有大锯，借大壮试试。今天就吃这么多，去皮，开始分割。切块，乡村水果，切丝切块，造起来。切皮，所有水果缸里头，橄榄油、蓝莓酱，出来。出苹果醋、黑醋、酸牛奶，搞里头，翻滚，算了，均匀搅拌，冰块、刺身搞定。哎呀，贤侄，这是一锅肉刺身。咱农村就这条件，讲究着吃吧，蘸点芥末。啥味儿好吃嘴？大爷，伙计们，还是这个金枪鱼沙拉好吃啊，酸酸黏黏的。这金枪鱼肉质紧实，但今天唯一不足的地方是块切有点大了。朋友们，家里有条件的做金枪鱼，切的薄一点，块小一点，味道更鲜美。再见。
他是在这顿俺老表的后场，一会儿相中哪头吃哪头。真的呀，假的呀？你可别吃死呀！俺老表俺俩那关系好的穿条裤子，那是吃泡泡的。啥呀，老表？你张嘴就吃我一条后腿？老表，咱俩啥关系啊？你养了几三头狗，我吃一条腿咋了呀？你一年吃我几头狗，你心里没数，老表？停，咱俩那表啊瞎得很，不走真的表。大庄，你真不作揖了，俺掏钱买中不中？老表，咱走不送啊！后悔无期。啥呀，老表啊，家伙口头都不送。一二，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庄，今天做香菇牛肉酱，伙计们点个赞，上我来家喝汤。花生米凉水浸泡，香菇泡一泡，分割牛肉。这分割牛肉可是个体力活呀！哈士队过来，牛肉分割一下。做别味儿，那没准还得下苦力。你吃不吃？搞定。横切牛羊，竖切鸡。伙计，咋吃？说的那没营养的话，他吃成吃不成呀？切成拇指大小。老白饼，切快点。我是来烧火的，不是切肉的。花生米凉油下锅，来一丢丢盐。花生米炸的啪啪。红油。牛肉洗个热水澡，去腥四叶草，菜子不能少。葱姜皮鸭子香芹香菜熬个料油，树皮树叶树墩树果树角树根树疙瘩搞里头，榨干控油，倒入牛肉颗粒。哈士嘴，尝尝熟不熟？熟了熟了，开始下粒儿。豆瓣酱三勺，香辣酱两瓶，黄豆酱两瓶，甜面酱两瓶，海鲜酱四瓶，蚝油来半桶，全程一个小时不停搅拌。好吃嘴，别吃。再熬半个小时，倒一斤白糖，花生米搞里头，熟芝麻搞里头，倒入我的最爱小米辣，壮子看着都有食欲啊！下点面条去，我调个豆子，味儿一下都出来了。大壮，这可是豪横版的牛肉面呀、啊！吃吧，吃的都是过瘾，看着都是带劲的呀、啊。豪横版的牛肉酱，外边吃不大。伙计们，这才是牛肉酱，你吃过吗？顺顺，中午的喝，不喝这狗。壮子，我这一锅酱咋办呀？吃完面条再说。大壮，这可是整整150瓶啊！就这牛肉酱卖10块钱瓶，肯定能卖火。走，菜园去出摊。亲说，你都是烧火界的天花板，你上那火，随心所欲，为所欲为，欲罢不能。我大壮没有你烧火，我都是厨师界的屁。没有你烧火，那猪那肉他吃都不香，他都没味儿。人家我原谅你了，我给大嘴原谅你了。大嘴，你放心，今儿俺叔侄俩精诚的合作，一定能把本场做到你满意的口味。春儿，干活。今日绿板场认真清洗。嗯。猫咪。大家好，进来。大家好，我是二叔嘴，今天吃五香绿板场。别住！京巴
凉水，先说烧火凉的。这火烧的没点毛病，玩过的。却行三年草，太子不能烧。彪彪，你侄子不来了，真吃驴肝肠了呀！你再来俺家蹭饭，我打你信不信？老肉请洗，汽油烧锅，葱姜蒜爆香，辣妹的豆瓣酱、猪肉酱，搞里头，树皮水、树墩、树果、树条、树根、树疙瘩，搞里头，爆出香味儿，现叫五香的呀！这是五香辣条，新发老多，吃白菜。生抽、老抽好油，下入好吃嘴的肠子。那是驴来，驴来。都给你呀、滚！感情修复液，海的味道，改门仨小时。小小那都是误会，你今儿晚上来吧，我给你留的有驴板肠啊。你可别心装货了，这驴板肠可是大帅买的，大帅话应该萝卜丝咋弄啊？你坐住，你拿着，我再也不信你了。说了，出国。出国，贤侄，这烤烤可是老香啊！你找我，我去买凉皮，一会儿就回来。早点回来啊！爹，贤侄，不是我跟着你上火，我都是上火界的皮，我原谅你了，烤肉去。上炉。烤的滋滋冒油，吃点劲儿，辣椒面高一丢丢。中午的喝，喝不完是狗。伙计们，吃大肠还得吃这驴板肠，得劲呐，香！你才回来呀？我做好了，尝尝。这五香人真好吃，你咋不吃呀？喝水喝饱了。你还没吃住嘞，都坐下慢慢吃。排着俺的呀，排着俺家的排呀。住嘴！恁俩偷吃，装的。好吃嘴，好吃嘴，你滚，你滚，你离他远点，别让他饿住你了。我去看他咋了。是营养症。没有。咋的呀？这都不是事。来来来，你吓着他了。你叫他小子的急性馋嘴炎下饭了。那咋办呢？这事儿也好说，你去赶紧买一百斤鸭掌，叫他吃着都好了。就这点小事，热晕了。搁家等着，我去赶地去啊。你真会办事。大大大鱼，好吃嘴，你是幸运的。我这急性馋嘴炎那是早期，还有点治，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天做驼骨鸭掌。一边做白香锅味，一边做泡椒。我说今天你功不可没，干啥？下去吧。这鸭子的脚大，一锅炖不下，炖两锅。确行三年烫，白酒不能少。打定鞋膜，泡十五分钟，泡泡泡。哼哼哼！我配合着不错啊，让鸭子的脚冷静冷静，调料一配齐，开始调料汁儿。柠檬切片，白香果一提两瓣，小米辣。青椒香芹
香菜洋葱起火调料汁，生抽别搓，别烫泡脚，味精，泡脚味一高兴开始跳白香锅味，生抽鱼露味极鲜别搓，麻油小麻油，别烫味精，倒入白香锅料汁，倒入泡脚料汁，腌制三个小时。叔啊，住嘴，恁俩偷吃。突然吃着咋样呀？大姐，嗯，这是芥菜呀。彪子，有两把刷子呀，我大壮是瓷盘吧嘞，说尝尝白香锅味，多香，说真是香。伙计们，这脱骨鸭掌 Q 弹弹的，一吃根本停不下来。腿儿，你吃哪个味儿呀？白香锅。好，这一筐是你的，这一筐是我的。滚呀！两种口味。哎呀，我是你最熟的呀，锅都给我砸了。大壮，大壮，大壮，是不是挂了？揍他！这是我用一个月的零花钱给你买的，你还不开钱，我开心！哎呀，你们骗了，我给你骗了，你不开心，我坐住。呀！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我是他尊叔，我坐着。当初的哪有送钟的？那是表，那是钟，那是表。我那个表，龙火车，车上车。今天又研发了一道新菜系，一人芒果炖猪蹄儿，拉上一刀，精把凉水。凉水下锅，呀一呀，一回外人来，去听三姐儿讲。对，每天吃那精巴菜子，活动活性不来。菜子不能少。肉捞出来洗洗吧，还行不行？放入猪蹄儿，倒入椰汁儿，芒果，葱姜，树叶、树皮、树籽、树果、树条、树根，搞里头一丢丢盐。撒中头出锅，咋了呀？汤鲜味美，果味十足。坐住，出锅，上桌。中午的喝，喝鸭子，你们上咋吃？中午的喝，我是狗。堵住，老表。来呀！老表，今儿芒果炖猪蹄儿，开腿。嗯，来，软烂脱骨，嗯，有肉味儿，有芒果味儿，吃吧，嗯，大壮，
全啥东西呀、啊？牛窝骨，吃过吗？还第一次听说，这是牛的诺脯味啊！来，我给你科普一下，这是牛的膝盖，牛窝骨就在这个位置。大壮，这是公牛啊，母牛啊？有公牛，有母牛。这是黑牛啊，黄牛啊？来，你过来，我给你说说。问的不少，那笨，我听网友问的。选这选这，他谋财话真多，再过下午扣你的奖金。选这衣服一换，真像个靓仔，人模狗样。哎，行行，你那谋财话不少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天做个牛窝骨火锅开怼，还有一层呢，烧火串。请把凉水，凉水下火，却行三节汤，太子不能烧。小姐，今吃牛窝骨了，我都想不明白，为啥想出小火？腿起的比鸡早，睡的比狗晚，兢兢业业像驴一样干着活，眼睛瞎了？左弄你的吧，我摊上恁叔这俩，真是遭了八辈子血霉。你那谋财话不少嘞。肉捞出来洗洗。98号红油，来一坨牛油，香菜香葱皮鸭子老姜缸里头，炸个料油，情感修复液一套大粒儿，榨干捞出料渣，倒入豆瓣酱。倒入树叶、树枝、树果、树条、树根、树干了，搞里头。冰糖块搞里头。现在啥时候熬好啊？再有20分钟，我晓得。下入牛窝骨，为自己代言。伙计们，做菜不容易，点个小爱心。Kiss。切。小小，快！狐狸精，小小，坐着。该做什么啊，大壮？马上做好。你个黑熊精，工资给我清了，我不干了。看来我不受欢迎，大壮，我走了。小小，马上都熟了呀，你再等一会儿吧。中午的喝，不喝是狗。开怼，谁说哪哪味儿？好的，筋头巴脑的。炖的时间有点长了，入口即化。烂乎吧，谁说？真烂乎。现在咋比那牛肉好吃呀、啊？那当然了，这上边筋多肉少，吃出筋道弹牙。走一个，啊，接你。团儿，你也快吃。浪费我感情。大壮，以后来俺家做饭吧。我回家收拾收拾，我都过来啊。好，快点啊。好。好吃嘴，好吃嘴，大壮准备结婚了，以后不给你做饭了，准备饿死你了。傻人，别慌，看我的。小黑搬家了。贤侄了，贤侄了，你干啥去了？以后小小俺两个在一块做饭了，正式通知你，屯咱仨散伙了。你去了，我岂不是饿死了？饿死我你挖坑。看咱叔侄俩这么多年感情的份上，屯咱仨再吃顿散伙饭吧。一天天就知道吃吃吃，你这没良心的东西，这亲属都说到这份上了，再做一顿饭能亏死你？最后一顿呢，被我幸福给耽误了。我下火去吧。五花肉、猪小肚、面粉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今天吃个散伙饭。现在今天吃啥？胖身千分肚。别耽误我的时间，烧火去。清洗猪脚肚，花肉切片，麻呀，
让开呀！女的是人，这是马蹄子人。却行三爷套上太子，太子不能烧。蜜制盐里，蜜制五香粉，蜜蜂胭脂。小小，你听我解释，我大壮家大业大，托娘也大，我不得收拾收拾啊！这活都是猪公白菜，徒儿，咱有点供不成。你嘟囔啥呢，嘟囔？你干活去！都说你，没说你，小小，干活去！你来不来呀？我一会儿就到。我来吃。肉馅搞里头，这肚子不能塞得太满。搞的，净把凉水。从娘去行，全程小伙一个半小时，我要总得收拾收拾。这家伙你，小小你来了。李大壮，我让你去家做个饭，你老这干什么？等你天都黑了，浪费我感情。小小。贤侄，不要因为一棵草放弃了整片森林，那就是草也是难草，那不都是草？你说老头这啥人爱听不着呀？就你那嘎达菜本有爱情。锅里来点白糖，烫熏五分钟，出锅，黄金三彩。中午的喝，不喝是狗。妈，我也不喝，不喝吃吧。回去吧，看看待遇不待遇。你的吃就是建立在别人的幸福头上，吃出啥味儿啊？简直刚刚的。伙计们，吃饱忘掉烦恼。蘸点小米椒汁儿，现在整一点肉包子，乾坤肚，整一点独乾坤，咱卖一块钱一个，肯定能活。你会算数不会？要包汁了。伙计们，这肉包子一块钱一个，你吃不吃？我住你的吧，大帅，我都发了誓了，我在派市里我是狗啊！说什么？你不说谁让你是狗呀？放了你！大壮，大壮，肉咋样？不赖不赖，俺家带开的，今儿牛腿给我做，俺亲戚看过，吃不起的样子啊！恁家带开来俺家，呀，臭腿啊！头头疼，鼻头疼。徒儿食材真实，这是一条大锤的牛腿，腿长1米19，体重和石像一样重，85斤。它筋多肉少，肉质饱满，适合多种做法。今天就你了，不中了，不中了，不中了！一二，了不行，草包一个，弄火吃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做菜还是正经的，今天叫会儿牛腿。伙计们点个赞，上来家吃牛腿。哎呀，对，大水牛腿，我看谁敢吃？弄火去！裂掉牛腿，艰难平息，还要脸不要？剔除筋毛，做个头刀，树枝树果，太子增香，塞到伤口里，腌制。用力塞进去，98号菜籽油，葱姜蒜缸里头，李寡妇米制香粒，树皮水、树籽、树果、树条、树根、树疙瘩、树饼汤缸里头，平针修复液，不行了吧？换家伙，倒入料汁。一二，净把凉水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鸡精、味精、胡椒粉调味儿，
最好吃嘴点烟。孔雀都愿意了。大火对天，小火慢炖，让用你小好吃嘴上菜一样啊。今日太赖一条腿，大壮不做怕挨怼，捉获满城四条腿，最后吃的是排腿。谢谢伙计们点赞，往下看。出国啊，啊，过来。大味包合理，改门好吃嘴活腻，活上腻吧。上路，大壮开炮，出坑，一敲金，这事干多了吧？撕开你的面纱，掀起你的头，杀娃娃！真是，大帅就好吃。滚！给这位中不中？中。杀！好，我老棍儿明着。闪我！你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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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小壮子，有你这副嘴脸，是干工作的态度啊！啊，作为一名麦田扫货员，责任重于财产，要勤劳务实，油条重赞，岂能岂能儿戏啊？就你这个样子，一辈子当不了一个合格的精美饭活员，你还是都回家去走，别我拖了，把你给留下。大壮，你今儿都挣这么多哑火？今晚上屯恁俩跟我摆地摊卖哑火去。我不去。现在我去，我去，现在我去，我不看地摊啊，我已经光荣的下班了。你真是洗头不洗手，小伙子。牙头牙针炒个水。最轻三点枣，太子不能烧。面粉盐清洗一下鸭板肠的粘液，鸭肠在开水里烫30秒，去除腥味，凉水里泡一下，把这五香八碟干辣椒炒出香味，炒香之后倒入500克鸡油，猪油1000克，98克菜籽油5克，豆瓣酱、火锅粒、清油、麻辣粒，搞里头，再用小火炸出大粒的香味。放俩鸡腱、猪棒骨，增加点汤的鲜味。300克味精，一点盐调味，倒入糖色，水开倒入鸭板肠。鸭胗、鸭板肠煮了10分钟了，现在倒入鸭肉，再煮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现在灭火，让鸭肉泡一泡，再入入味。这人都炸了，灭火了呀。这满满一大锅，这不得卖200块钱。出国啊，伙计们，今天晚上出点我先拿拿味儿。这鸭板肠是越拉越想吃呀、啊，他这鸭头好吃呀。大壮，你做这鸭头真辣，有人买没呀？这是你操心的事儿。这鸭胗吃着真酸。燕子，有真带你这鸭货，带白了饼的一煮就好了呀。净把凉水你喝不喝？喝啤酒的。再弄点这都不够吃，这卖不完都是你的。你可会说，都别吃了，走摆摊去。你儿锁好门，出发。现在别卖了，给家吃了吧。太差了。